湘泉和女友柔柔交往五年，两人感情发展非常稳定。日前传出柔柔已经怀孕的喜讯，令大批网友又惊又喜。即将升格当爸爸的余湘泉在520当天，在脸书惊喜向大家宣布自己已经向柔柔求婚成功了。他开心发文写下：“谢谢兄弟朋友们的帮忙，终于搞定了，仪式感求婚成功，往后余生请多多指教。”他同时在贴文中附上三个可爱的笑脸表情符号，并晒出多张求婚过程的照片。只见他精心准备的气球和鲜花，成功对柔柔求婚后，两人也拍下带着婚戒放闪的甜蜜合照。贴文一出，留言区刷了一整排爱心，粉丝纷纷恭喜他即将迎来一家三口的幸福生活啦。Bye.